西方国家会为乌克兰买单吗？结局肯定是乌克兰割地赔款，放弃部分地区的主权。三国联的人会不会对泽连斯基当面提出这样的建议呢？等几天的新闻就知道了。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报名说。这期话题我们说一说，德法意国家元首甩开英国乘火车去乌克兰，是劝降呢还是求真相呢？法国总统马克龙、德国总理索尔茨和意大利的总理马里奥·德拉吉乘坐火车前往基辅，会见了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按照公开的说法，这是为了向乌克兰提供更多的战争援助。不过事情呢，可能没这么简单。对欧洲政治人物来说，乘火车旅行呢，是一件很有深意的事情。欧洲近代史上很多重大事件都是发生在铁路的车厢里。最有名的，当然就是法国贡比涅森林里的那一节车厢了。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的时候，德国就是在这节车厢里签署了投降书。第二次世界大战前期，德国用闪击战击败了法国以后，又强迫法国政府在同一节车厢里签署了投降书。所以这一次在乌克兰战争的背景之下，法国、德国和意大利领导人一起坐火车到乌克兰首都基辅，让人们有一种莫名其妙的幽默感。他们这一次到底是想让谁投降呢？显然，无论法国、德国还是意大利，都希望赶紧结束这场战争。对俄经济制裁导致了粮食短缺和能源价格的上涨，已经让整个欧洲是苦不堪言。虽然美国正在要求沙特阿拉伯增加石油产量，自己也正在积极的筹划向欧洲出口液化天然气，但无论哪种手段都会带来欧洲能源价格的大幅上涨，必然会影响到欧洲的民生和老百姓的日常生活。作为欧洲经济领头羊的德国、法国和意大利是首当其冲。这三国领导人坐着火车去乌克兰，按照公开的说法是要会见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获取第一手资料，了解乌克兰需要哪些军事援助，来抵御俄罗斯的攻势。这个第一手资料听起来就是匪夷所思。乌克兰战争已经进行了100多天，美国在不断地走着盟国向乌克兰提供援助。乌克兰政府在上周公开表示，自己需要1000门火炮、300门火箭炮、500辆坦克等等。有这么精确的数字，北约成员国各自认购不就完了吗？很显然，这三国领导人呢，并不相信美国的情报，也不相信乌克兰的要求，必须亲自到现场看看，才敢做决定。另外我们注意到啊，欧洲传统的四大强国是英法德意，但是这一次的三人组没有叫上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这是个非常清晰的政治信号，欧洲大陆的三个强国是打算甩开英国自己干的。这三个人坐火车去基辅啊，当然不用排队买票。乌克兰的铁路基础设施是在苏联时代修建起来的，但是现在呢已经落到了私人老板的手里了。据报道啊，这三位国家元首前往基辅的火车是由乌克兰铁路公司董事长卡米辛提供的专利。这三个人呢，以及随从们从波兰上车，穿过乌克兰西部到达了基辅。这位卡米辛说，考虑到俄军的袭击，铁路旅行对外国元首来讲呢是最安全的选择。这个说法当然是真的，因为法德意一定会通过某种渠道知会俄罗斯，以确保国家领导人人身安全。普京当然是讲规矩的人了。乘火车前往基辅，也是为了让这三国领导人看一看战争给乌克兰带来的影响。法国总统马克龙参观了基辅附近的城市伊尔平，然后在推特上用乌克兰语和法语发表了一条帖子，说啊，我们看到了一座满目疮痍的城市和野蛮的痕迹，乌克兰正在抵抗，他一定能赢。话虽如此，但就在这三个国家元首前往乌克兰之前，北约对乌克兰战争的态度发生了微妙的变化。北约秘书长已经公开表示，希望乌克兰能够用土地换和平，放弃对顿巴斯地区的主权的宣誓，求得俄罗斯罢兵休战。美国当然不接受这样的立场了，但是拜登政府只怕也是有心无力。最近五角大楼啊，刚刚宣布向乌克兰提供一批新的军事援助，但价值只有10亿美元而已，和这么一场国运之战所需要的军费相比，只是一个零头。现在的问题是俄罗斯肯不肯罢手。俄军在顿巴斯战场上已经占据了上风，要想让俄罗斯休战，西方就要拿出更多的代价来补偿俄罗斯因为制裁而遭受的损失。西方国家会为乌克兰买单吗？结局肯定是乌克兰割地赔款，放弃部分地区的主权。三国领导人会不会对泽连斯基当面提出这样的建议呢？等几天的新闻就知道了。好，这句话题就说到这里。